哪？哎，我怎么断线了 ？God damn it！ 哦，我靠！跟着走啊，古影，走走走，哎，走走走，进古影下来。如果那个人没动，另外一台出。啊，提摩走。提摩，提摩，然后到提摩好了，到盾，盾好了，再挂机，这样子。哈纳达，等一下，等盾，等盾。一台一台，哎，不要急。对不起啊，有点凶。有爆批耶 ！Fuck！ 有人又不见了，旁边呢？到英国就另外一台爆皮，另外一台是我忘了看过头。我先给你擦。都走吗？所以再来换我。啊，你是队长，没办法，我让你擦过去。网络不稳啊！哎 ，Michael 又断线了。没有，他的电脑承受不了。不是，网络怪怪的。哎、欸，那你先等一下。没有，因为太多车了、啊。那之前没有这个情况啊。有啊。我第一次这样断嘞、欸。那恭喜你了，你网络太差了。所以我东西全部都调低啊。你们调那么高，所以很容易断啊。哎、欸，但是我还可以开那个、欸，哎，还可以开实况。实况，你实况关掉不是没事了？我实况开着都没事哎、欸。我知道啊，不过你已经断了。没有，你要看你的电脑嘛，然后还要，如果你不知道它当当的，然后就把它就是调低啊，东西就调低，就不会怎么当了、啊。左脚这边。不要忘了。OK OK。对不起哦，今晚比较啰嗦一点。没关系。比较凶，比较啰嗦一点。因为我第一次跟日本跑，所以请多多指教。哎、欸，那种红灯。那种红灯。日本其实平时都开很快。你抹什么闯红灯？那个不等。那你闯红灯，我就等闯红灯啊。那你要停下来啊！那不要走，还是冲过去？欸，我很会重开，重开机啊！等下再追你们。好啊。怪怪的 ，fuck。嗨，谁啊 ？User disconnected from your channel。欸，要走外线，还走内线，还是走在正中央？还是都可以。两线的话就走到外线，然后三线的话是走到中线。哎、欸、，Tony 怎么闯红灯？有红灯吗？哎、欸、呀、啊，我看到的是红灯哎、欸，太亮了啦，看不到。太亮了，都没有人讲，不可以闯。啊，现在是要安怎啊？转进来，后面的哦，他直直走了。怎么全部都在闯红灯？对啊，提摩在闯红灯，我就看到闯有红灯，没有红灯吗？都没看到啊。没有，我看到那次有红灯的时候直接开过去。有红灯吗？我没看到有红灯啊。我看到的是红灯哎、欸，怎么看得到红灯？我都看不到红灯哎、欸。还是他没有同步好？什么是红灯？
俺脑子有的是尘。请加足马力哦，大上坡。了解。还在拍照。阿志啊，快碰到屁股了。后面有跟上吗？我刚刚转进去那个，我后面都没人了。我第三台车之后都没人。有，贝贝弟啊，姓张。你们是多重啊？应该这才21吨，很重。我这才15吨而已。我的21吨，我的很重。那你熬不要动，我得来。我的80吨都没来。那你后面都没来？都直走吗？都直走，直走，都直走。开车都顿顿的。都直走。那哪、先慢一点啊！后面都没来。对啊，我后面都空的哎、欸。我停，我后面有第三台车之后，后面都没人了、啊。我后面都没人哎、欸，太可怕了。你后面有我啦。不是啊，不是啊，哎、欸，怎么办？我们现在人数已经是少了一大半哎、欸。任性病啊！我好像看到你的车子了。来了来了，他们人来了。90还追不到、啊。我看到德利了，我在德利后面。人来了，他们来了。可是德利在前面。Michael 现在才上线呢、啊。跟他说拜拜喽。没关系，我来审视。我们在走 Dover 上面那一条高速公路。好。后面差不多要看不到人，太远。我后面根本看不到人啊！跟着路线走。Dover 上面那条路是高速公路还是山路？高速公路，我们在上面那一条高速公路。经过第一个休息站。Damn， 今天不太行哦。真的不见了、啊，我没有看到后面的车，不晓得跑进哪里。我后面是一台车都没有，我还看得到前面的头。你刚才谁是在我后面的？你在后面？我啊，我在头你后面，看得到。对，但是我后面一台车都没有。啊，那么只好跟着路线走了。前面的跑太快了，一路来都跑很快了，没办法，要跟着追上。我只是有时荡荡荡，所以追不上啊，荡太多了。伦敦要进吗？左转了，前方有个蝴蝶结交流道，左转。啊，好像转错了。好摇，带头的转错了。
还是绕得上去的？啊，绕得上去了，绕得上去了。反正这边是圆的，应该是下一个转。没有，因为如果你直接走的话，你会直接穿越过去。哦，对哈、哦。哎，怎么突然停车啊？哎，对，你要去，你这次要去哪里？最上面呢？最上面啊。哎，那应该走后面有日本的追上来。哎、欸，那你刚刚应该绕圈圈。对啊，走。他说 accident， 他说车祸。那我后面又没人了。那个日本人说车祸。那我后面又没人了。经过再来。又后面又没人了。后面的有跟上吗？我、哦、好讨厌他。我应该是到第三塔，经过加油站。合理是 Are you alright？ 不是 You are alright。You are alright 是你没事，是 Are you alright？ You are right 啊，没有 alright。哦，是你对哦。哦，你是在说你说的对哦。没有，我想怎么会是 alright？ 我没有 AL 啊。是吗？啊，是我看错了。我还以为你 AL 嘞。就一台来。哎、欸，东尼加速啊！启动，停旁边。有啊，在加速啊！旁边。哎、欸，你要看我货多重好不好？拜托。你货多重啊？对啊，我的货几重一下？你打标嘞？不会啦，他都跟我们道歉，因为昨天的事情。这边下去，看到蝴蝶要右转的，左转下去。不是啊，为什么停车要停在这种地方？那要停在哪里？因为后面车祸啊，要等啊。你好，停，有跟到吗？啊？没关系的。什么东西？你有跟到吗？有啊，我跟到我第三排。啊，我后面是谁？你后面是那个008。啊，怎么看到这？我008，008，在这里后面，是我后面都没人了，跟哪来？有啦，我怎么没来？我看到你了。啊，翻车了！刚刚差点翻。啊，冲你翻，你都翻车了。哎、欸，要走哪？要走哪？直走还是走哪？甜甜圈，甜甜圈。奇怪，为什么会翻车？哎、欸，自动翻车啊，累了。有吗？在哪里翻？他在加油道翻。哦，对啊，我要阻挡了呀。哎，日本这次跟我们换同样服装吗？可以走了吧？哎，究其还是目前究其还是过来？哎，好像可以了。看大台，看大台。哎、欸、，Tony， 你加速好慢哦。你问我，逗你。我也知道我加速很慢啊。欸、上面有直升机。可是你不能怪我啊，你怪那个车啊。你的车是几 HP 啊？我不知道，不要问我，我都没看。哦，你买车你也不看是几 HP 的？我买不看了，我买最贵就是，买最贵最好就是，不对吗？哦吼。因为我会蹲啊，就这么多人上线，我蹲。刚刚翻车的地方是直走吗？哎呀，所以没看为什么我每次能起啊，你还直走，城市直走走到。所以他们一直停一下，停一下，我的车都很慢啊，骑车。哎 ，Tony， 那你帮我去后面一下。去后面干嘛？就是后面就比较不会蹲了。因为后面有两，我后面有两台。蹲呢，好不好？没有，就是因为多人上网，所以很蹲。你是夹在中间啊，你夹在中间会更蹲啊。啊，如果在最后面的话，后面的后面我又没有把他们慢下来了，我还是追到你们的车啊，我已经追到了，我追到你们车啊，我都没有一路来都没有不见啊，
对啊，我都没有慢下来嘛，只是我骑速是比较慢而已。你看他也是很少啊，那个日本人就 0.9 而已啊，我也是一样啊，就是很少啊。难怪他们都跑那么慢，原来是电脑太差了。对啊，所以有人一直投诉，奇怪你们怎么一直投诉、啊？喂，我电脑七年了，好不好？不要一直投诉了，不好了。红灯，红灯。什么是红灯？哇，前面的车都跑不见了，太快了！哇，哦，飞起来！哇塞，你怎么开上那个啊？你问我，我电脑顿顿了，你问我，不要这样嘛，我电脑顿了，不然你以为我驾驶技术那么差？少人我还 OK 啊，还没那么顿呢，现在超顿，每次跟车队跑，这么大班就会很顿啊。得力进来，得力进来。进来，你去插到安全岛吧。得力进来，就是蹲啊，蹲一下，蹲一下都要控制蹲啊。你看我现在都蹲，直接停在那边。得力进来啊！天啊，那我要跟你保持距离耶。没办法，就那么钝。我很多东西都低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不要去投诉啦，我跟你讲的就是这样啦。再投诉我就下线了。反正跟得上就好啊。车，不要撞我！哎，前面这要怎么走？加油道啊！他们都没有跟这路线走。哎，为什么停在这边、啊？路线分开的。哎，为什么你们一直停啊？哎，为什么停在这边？我差点刚到 land 的屁股。哦，你们。前面是怎样要停下？天天蹲下去。
停车吗？嗯，请问停车。怎么了？后面怎么了？我不知道，你们都停住了、啊。谁？他们那边还没有走了。我们后面还没走，他们后面来。哦。所以我刚刚才说你们停车是停下路边。哎，你们都走哪一线啊？中线啊，东线哦。三线道就走东线，然后两线道就走外线。哦，对不起，我三条线都走，应该是四条线吧。啊，如果你们前面的是走外线，反正就是前面的怎么走就跟着前面怎么走。我的都是歪来歪去的，所以你要更好。干嘛？你讲找谁？找你呀、啊？哦，找我啦。哦，什么代志？什么代志？这是去修衫啦，莫个算啦。修衫？几点了？搁修什么衫？乌噜噜。我连不走哎。这落雪啊，叫你去修衫。修臭短裤。帮你。睡觉哦，干嘛？
小泽注意啊！哦，哦，在干嘛？小 K 停在路边。哎，秋玄上线了。大家好。小 K 在干嘛？叫你到前面你就不要。好恐怖哦！是啊，差点撞到了。我差点就撞下去了。差远一点。差那么一点点。你们开很远的吗？嗯，不知道在哪里了。哎、欸，这谁停在路边？小 K， 你可以逆向啊。得力，就不用担心有人会撞到你了。可是我逆向，我走右边。那就是 Michael 你网络的问题啊。游戏还可以开啊。正常啊，我也常会这样。诶、欸，秋玄，等一下，我都自己都不知道我开到哪里。我们要开去阿伯店啊。啊。什么病态？还是变态 ？Birmingham 在 England。哦 ，Birmingham。Birmingham 大池 Rotterdam 哦 Birmingham 大池不是 Rotterdam Birmingham 和 Rotterdam 不一样，不是 iPhone 啊？什么 iPhone？ 我们是从哪里出发往？因为有的 iPhone。KL 那个港口出发、啊、去 Dover 去英国那边，然后就过了伦敦，然后就过了伦敦就上去那个不晓得 Birmingham 还是什么。好用。那个还怎么现在那里吗？听说你跟太近了吧？我不知道，我时速又一样，可是越来越近了。哎、欸、，Len 啊，那个谁应该在哪里找我们呢？为什么？等一下啊、哦。下个经过，嘿，怎样？你至少要跟前面跟差不多100左右。然后我刚刚在看后面，看后面撞什么车跟来，就回来的时候给你。我们前面有一个城市，可是停城市会乱吧？它颜色是怎样？哎、欸，那个加油站停一下。好酷、哦！我剩48公升。你们在休息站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快到了，快到了。可是德利，快到了。对，那个停车室那里会乱掉。德利，我撞到你哦。S H E。我知道，我说休息站啊。哦。我们要去城市啊。所以是要去哪里？英国。
欸，会挤爆啦。哦，这小交战的话，那我在那边跟你们会合。累了，这个挤爆吧，要停吗？后面的如果要停就先停了。我们根本没话题嘛。我们大一点的，找大一点。我们有二十几台。这个大哎。OK， 怎么了？怎么还要再找大一点的？我又撞到烂的屁股。那你怎么停在盲弯呢、啊？哎、欸，怎么全部都这样停？那你走走走，继续走，继续走，能走继续走，直走直走。我得了，但你不能停在盲弯呢、啊。Accident！ 出车祸了，你后面撞成一团啊！就是因为前面停了。你停在盲弯呢、啊？盲弯绝对不能停车啊！喂喂喂，我回来了。你们在哪里？哦，出现的声音好小。SHEFFIELD 在还在往上跑。声音很小吗？嗯。刚刚喵声的。日本今天有出发吗？有吗？有吗？啊，没关系啦，秋天。日本今天有出发吗？有，可能有挑到、啊。我都没讲话了，没关系的、哎。后面车谁？怎么会跑到对向车道去？对他出最大速度的是日本车 ，Top， 阿苏斯 Laptop。哦，那、啊、他是失控的理由。对吧？他应该是有弄烧胎，所以才滑。我刚才也是用广头胎啊，所以才会打滑。是哦。不，德林，那是再生胎。要是我开太慢了。哦，光头胎可是很高级。前面有一个大的就要。好、啊，飞龙，我决定要对外线的，他内线很危险。等一下，内线是谁？哦，德利哦。不是，因为我刚准备要往下冲的时候，发现突然托尼静止不动，我吓到了。我靠我后面的人不知道不要下车道，这就是为什么我在他后面会开那么慢的原因。不是出隧道左转吗？怎么是自跑？对，出隧道左转。对出隧道左转。对啊，没骗你啊，不要往前开、啊。我没欺骗你感情、啊。哎、欸，我们车队拉太长了吧？很长。前面到底是谁跑那么快啊？你刚讲隧道的时候，好像过两分钟才看到。那一路来都快的，我都知道。先进去，后面不要停在我后面。啊，德利给你找。哦，前面的好远哦。没办法啦，时速最高只能65而已。SH1没有65的话，托尼会跟不上了。直走啊，直走，没关系啊，你要你超啊。我从 SHE 然后出发港口这边出发，有跑很远吗 ？SHE out of fuel 没油的，干我快没油了啦，剩最后两公升了，快到了，快到了。
都整个拉直了。撞到我的头头了。Tony 停在哪里？干嘛？不用啊，现在就不用，一定要跟在我屁股后面的、啊。如果你比我快，就超车了。所以随便停都可以。到就是加油站之后随便停了，就往尽量往前停。过不了了，那个日本人。可是你驾驶技术太差、啊。不是啊，这边很难弯进来、啊。我一直在推后，我还以为你停在那里，然后我要插在你后面。没有，前面是路啊，不能停啊。被停网存吗？没有，我就是以为他。没有，五号太。帮你往前转出来，还停我旁边。你们停车了呀？停车了，在加油站。我还在飞。停后退，后退。停在这里可以了，没问题了。停不停这样就可以了。SHE 哪一条往上找？ SHEFF 往上走。你要找 Selina？ 走 M1。 有人挡掉了。我看一下，走 M1 往上走到 A1 那边有一个加油站就是了。哦，靠近哦，你们我知道。我还在用那个自由视角慢慢飞。哇，我要给你来一支冰。我们今天有略胜别人吗？他们涂装跟我们一模一样，所以分不出来。什么东西可以调低，不会让它上档？今天几台车？很多很多台。那是几台吧？台湾的好像不到十台。哎、欸，等嘞等嘞。二四六七八九十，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十一台。我十二台上线了啦，十二台啦，我第十二台啦。十二台。我在正在赶着跟你们会合啊。踢你干嘛？你昨天把我踢掉。没有啊，没踢你、啊，自动啊，自动踢你在这边就踢，你就 A、就是挂机太久，他就自动踢掉了。不讲话太久，他就踢掉了呀、啊。啊，对啊，难怪我刚才被踢掉了。对啊，谁叫你不讲？但有啊，我说我要出去了啊。那没办法啊，你就是没讲话就踢掉了。8:40要去那个啊。哎、欸，有人故意啊！你搞到惊了，我发抖了。啊，你哪里停了呀、啊？你跳出来搞到惊了。我刚从单机跳回来啊。啊，就刚好你停下去。啊，怎么办？你要再回去啊？我有那个啊，没关系，你先走。
狗狗乖，我很多东西都挑低了。狗狗乖，快点把它砍了，把它拿来煮了。哦，他们涂装跟我们一样哎。哎呀，这是因为道歉啊，为了昨天的事。他会跟我们一样这样啊？嗯，尊重，然后货都一样哦，很有诚意啦。你其实可以跟他讲说，你们可以不用这样嘞。对啊，台湾的人都不管你。哎、欸，有外国人出现了啦。我们台湾人玩得很开心，好不好？妈的，昨天就几台了，15台啊。要我们在这边会停多久啊？都加满油了吗？对哦，你讲到油，我的油那个关掉好了，那超麻烦。关油，关油，关油，然后就不用担心了。好像都停好了哈。对啊，那个还是人，没人啊，没人。那我爬上去了。啊，进来。我把我那个画质调低一点，比较不会那个，结果就断线了。哎呦，我也超那个，可能只剩人太多了吧。结束了，结束了，那个群结束了。还有位置吗？还有位置吗？提莫，你也是盾吗？我在第一视角还那么盾呢。对呀、啊，我都干，我就是那么盾呢、啊。顺了，顺了，顺了。我顺了。我刚一路来就是那么钝呢、啊，你不知道吗？哎、欸，靠腰，突然间顺了一下，我差点往前面走。没有人要走、哦。哎、欸，我也钝了，我也钝了，我也钝了。我刚才就是那么钝呢，一出来就钝了。我上来了，我上来了。有人要沉下去了。Ben， 先放慢一点，后面人都没来。